有请贺卫芳老师代表各位导师致辞。故事沙龙的各位朋友，大家好。我因为今天晚上跟一些朋友约了一个宴会，大家在一块相聚，我到了八点多一点我就早早出来，然后在寒冷的街头，一段一段的听牧书人宣读了致敬词，对燃灯者的致敬词。我内心里边感觉到，虽然是一个寒夜，但是心里边充满了温暖。我要特别感谢我们的共识沙龙，我们的各位群委，这一年来为我们，不仅仅是我们的所有的群友，也包括我们的这些被致敬的燃灯者所做的、所付出的巨大的努力。过去的一年，对于我相信，对我们许多人来说，都是特别的煎熬的一年，因为我们期望的中国的社会的变革迟迟不能够发生，许多的方面都在发生着一些倒退，大家内心里边都有一种非常非常的焦虑，非常非常的，甚至如果说用绝望这个词儿来说的话，可能有点夸张，但是实际上我们都不知道中国的未来到底会是怎样。在这样的一个特别困难的一个时刻，我想对我们来说最大的安慰可能就是我们有共识沙龙这样的一个群，让我们感受到知识的力量。共识沙龙聚集了这个时代一批非常优秀的学者，他们学科领域差异很大，有历史，有经济，有政治学，有人类学，有各种各样不同的学科，有中国，有外国。那么这些个学者们，他们都把故事沙龙当作自己的一方净土，当着一个今天在这样的一个艰难的时代的一个残存的雅典学员。我想不仅仅是我们的各位学友，包括我个人，通过聆听许多的学界的同道的一些在共识沙龙的分享，我也受到了许多的知识方面的一些拓展，可以受到了许多的，可以说拓展了自己的知识，深刻的理解了中国是什么，西方是什么，我们这今天这个时代知识分子所应该承担的使命是什么，这个国家的未来的前途命运到底是什么。在这个方面，我个人作为一个被致敬的人，其实我应该向各位燃灯者表达我的敬意，我的感谢。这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个论坛，所以我想没有比有这样的一个论坛的存在更令人感到欣慰的事情。时局的艰难其实有时候也不见得是一件完全的坏事。我自己不大相信中国这样的一个经历过如此漫长的专制的历史，还有包括我们的近代以来的这样的一种各种各样的挫折，这样的一个国家能够在短短的40多年的时间能够真正的发生实质性的变革，能够顺利的走上宪政民主，我相信这个是非常艰难的一个任务，也是很难去想象能够非常顺利的实现的一个任务。所以我们在过去的一年，在过去的7年中间，我认为其实对我们来说非常好的是，我们让我们反思我们这个国家今天所遭遇到的种种困难，它的根源到底在哪儿。我个人也在利用这样的一个非常沉寂的，除了共识沙龙
除了自己的一个小朋友圈，而且还被封闭过的朋友，被封过的朋友圈，来去表达我自己的一些观点。但是更多的时候，当你自己没有一种空间去表达自己的观点的时候，我想很好的一个副作用，就是能够自己去读一些书，认真的去阅读我们的历史文化。我想从一个极度专制的一个国度逐渐的转向民主、宪政、法治、保障自由的这样的一个国度，有非常重要的一些个因素需要我们去思考，有许多的重要的一种社会的构造方面的东西需要我们去努力。我个人觉得，比方说政治权威与道德或者宗教权威之间的分离，是我们长久以来没有解决的问题。我们需要去努力的去推动一个让政治的因素和其他的一些道德的宗教的因素进行分离的这样的一种努力，这是我们没有做到的事情。与此同时呢，在政府架构方面，如何去真正能够进行分权，让这个国家的不同的权力能够，比方说横向的立法、行政、司法的权力真正的进行分离，在纵向的权力方面，是否能够让地方政府与中央政府之间出现一个非常清晰的分权？当他们发生了某种争议的时候，我们有一种中立的机构进行裁判。不一定是联邦制，即便是单一制的国家，也许我们也还可以去努力的去追求这样的一种地方的自治的这种情形。所以这方面我们看起来还需要做很多很多的努力。另外就是社会构造方面，我们一个非常大的悲剧是，我们努力追求所谓的社会主义，但是70年之后，我们发现这个国家非常严重的问题是，只剩下国家没有了社会，只剩下党没有了社会。所以我们必须要去推动一个真正的自治的，介乎于政府与人民之间的一个中间社会的一个强大。这样的一个中间社会可以整合社会的力量，可以形成一种社会与政府之间的某种抗衡。如果没有这样的一种社会的力量的存在的话，我们也没有办法想象我们可能形成一种真正的意义上的一种宪政体制。新闻自由是一个非常重要的问题。我记得读撒母耳·约翰逊的传记的时候，约翰逊曾经说，希腊罗马虽然他们有过非常有意思的政体方面的探索，古希腊有民主政体，古罗马有共和政体，但是这样的一个社会在约翰逊看来仍然是一个野蛮的社会。最重要的问题是，这样的社会没有新闻自由，没有报纸，没有自由发行的报纸。那么我们今天在建构一个民主社会、法治社会的时候，我们可以说没有办法想象法治建设也好、民主制度的建设、宪政能够脱离新闻自由。另外就我个人来说，过去一年，过去我曾经在共识沙龙里边跟各位一块讨论过我们的司法改革的问题。那么观察全世界范围内一个国家能够走向真正的宪政体制，其实特别离不开社会中间逐渐的形成一种职业方面的一种分工。这种分工一个非常重要的体现，就是在法治、在法律职业方面形成一种专业化的力量。他们在运行自己的权利方面严格的遵循法治的一种逻辑，去运用专业的
一种知识和专业的一种技术来去裁判社会中间发生的各种各样的纠纷冲突。中国2000年的历史中间，这样的一种专业化的一种力量一直就无从发生。这个我个人最近这些年来特别关注我们的语言，我们的语言与这样的一种专业化的阶层、专业化的一种群体的产生之间的一种关联。那么中国的古典语言士大夫阶层所使用的这套语言对于专业主义的发生所带来的一种障碍，是我特别关注的一个问题。胡适先生在1910年代的中后期特别特别的关注推动白话文运动，我认为今天我们也许可以通过他的一种在对白话文运动的推动中间获得一种另外的一种启迪，这是他个人没有谈到的一种启迪，就是说他在倡导文学改良的时候提出来不用点不对仗这样的说法，对我们今天推动法律专业的一种职业化，尤其是司法阶层的语言的一种运用方面，带来的一种特别特别重要的一种启发，我认为是今天我们需要去努力去做的一件事情。今年的开篇1月份，我们就遭遇到了这个国家好像已经过去了十多年的2003年的时候所发生的那样的一种特别可怕的一种瘟疫。不知道到底是怎样的一种兆头。我个人是庚子年出生的，是1960年出生的。那么在我出生那个年头，中国所发生的那样的一种惨绝人寰的一种大的灾难，我相信许多年龄比我大的朋友都还记忆犹新。另外再往上追溯的一个庚子年，那就是1900年的义和团运动以及八国联军进京。那么那也是中国近代史方面的一个非常重大的灾难性的时刻。为什么会发生这样的事情，到现在其实我们好像还很难进行反思，或者说很少进行反思。以至于有一位智者告诉我们说，上边还是慈禧太后，下边还是义和团。所以我觉得庚子年特别特别的有一种令人难以想象的一种可以说是比较大的麻烦。再往上追溯，当然再上一个庚子年是1840年，大家都知道，不用我说，1840年对中国来说意味着什么。所以1840年、1900年、1960年、2020年，我们今天又遭遇到了一个庚子年。也许它会发生某种大的一种灾难，也许也可能是中国的一个转折的一个真正的契机。我期盼着这个国家能够逐渐的走向宪政、法治、民主的这样的一个真正的一个开启这样的时代。我不希望发生那样的一种非常可怕的一种灾难。不过经历了这么多的磨难，我相信每一个人、每一个中国人也许都应该进行一种反思。我们在过去这1840年以来的三个甲子，我们三个庚子年，我们到底从历史的过程中间学到了什么？我们如何去真正的走出我们的困境，走出这个民族的困境？唐德刚曾经说，中国的历史的变革也许要经历历史的三峡，这个三峡可能在他看来经1840年以后再经历200年，可能达到一种长江走出了三峡，到了武汉进入到了一种
风平浪静的一种真正的一种良好的一种时刻。我希望他的预言不是一种空想，我希望我们的共识沙龙所有的群友都能够投入到对这样的一种历史变革的一种推动过程。我也特别期盼着我们的共识沙龙真正的越来越办越好，能够成为一个这个国家越来越重要的一个真正的雅典沙龙、雅典学院。感谢大家，感谢各位，我们的群委，我们的各位朋友、牧诸人，你们所做的努力，让我给大家祝福，新春快乐！谢谢各位，谢谢大家。